这边20桶汽油已经验完了，装船吧。等一等，等一等，都给我等一等，暂停装船。罗德里先生，停，暂停装船。不是等我们验收完毕8点钟你再过来收款吗？我刚刚收到美国供货方的紧急电报，这批货现在不能用港币结算，必须全部改付成美元。什么？大本営の考えはマカオを過去の香港に置き換えるということですか。日本が香港及び東南アジア全域を掌握すれば、マカオは皇軍に包囲された中国南海全域、さらには西太平洋全域において唯一の孤島となる。ポルトガルがマカオに駐留させているわずかな兵力では、我々が本気になって攻め込めば倒すのは朝飯前だ。だから直ちにマカオを占領するのか、それとも一旦保留するのか、この問題に対する君たちの専門的見解が出てくるのを待つ。罗德里先生，您总得讲点道理吧？澳门的交易向来都是用港币结算，这么短的时间，小小一个澳门，我上哪弄这么多美元啊？澳门地方是很小，但是不是还有香港的吗？可我们的船必须在上午8点前出发，香港的银行和外汇市场9点才营业，这根本来不及啊！一句话，除非你们改付成美元，否则这交易取消。现在唯一的办法，只能是派一艘快艇把这批货款送到香港，兑换成美元。但香港外汇交易市场9点才能营业，这么大笔美元，光是兑换都不是一时半会的事儿。就算是换完了，等再赶回澳门，恐怕来不及啊。喂，我是何贤。林大哥，这么多美元，今天就要换好？不是今天，是最迟今天中午以前就要把换好的美元送回澳门。那岂不是8点半之前就要全换好？这才一共4个小时啊！我知道这件事情千难万难，换别人一定做不到，所以我才向马万祺先生推荐了你。马万祺，恒丰裕的马老板。对，这笔生意是我们合伙做的，他是大股东。林大哥，谢谢你这么想着我，给我介绍了这么一大笔生意。但这笔生意，我不能接。阿贤，你再好好考虑考虑，要不这样，我和马先生给你付双倍的佣金。这不是佣金的事，我来跟他说。何先生，我是马万祺。马老板你好。是这样，我知道我和老林这次找您确实非常冒昧，但我希望您能听完我接下来的话再做决定。您请说。昨天在港澳码头有一场救国募捐义演，是您帮忙打败了日本正金银行，赢了他们一大笔钱，对吧？只是帮个忙而已，赶巧了。但我因此相信，您是一个爱国的中国人。那场募捐义演，为的就是我和老林正在购买的一批抗战物资。这批抗战物资会直接影响前线战局。我和老林好不容易凑齐了货款，拿到了一批货，而且必须要在今天特定时间之内发货，才有可能安全地送往后方。但是货主临时变卦要求改收美元，这么短的时间，我们没有办法完成这么大笔换汇。现在不单是前线将士拿不到，甚至会落入日本人的手里，成为他们侵略中国的工具。原来是这样，何先生，我知道这么短的时间要完成这么大笔换汇，任谁都很难办到。咱们素昧平生，我也知道我的要求太过冒昧了。但是马老板能不能办到？我不能保证，但我能保证，我一定会尽心尽力，在您规定的时间里能换到多少，我就换多少。谢谢了，何先生，谢谢您。哦，还有一点，日本人也在觊觎着这批货，不惜一切代价想要弄到手。所以您千万要保密，不要向任何人透露这次换汇的原因。您放心吧，我一定会保密的。谢谢了，何先生。阿贤，什么声音这么着急啊？天还黑着呢。你现在马上通知阿全，让他在汇龙等我。好。走了。嗯。这么大单子，
还要得这么急？你从哪里接的呀？客户是谁你就别问了，我答应过要保密的。老吕，我向你保证，客户是正经的商家，只是出了一些紧急的情况，临时需要帮忙。行，有你做保证，别的我都不问了，好吧？需要我做什么？你号里有多少美元，我全都要了。全要吗？对。另外，金融界的同行太多了，我一个人实在跑不过来。我这里呢，开了一个单子，你看能不能帮我跑几家？这几家我都熟，没问题，交给我吧。那就太谢谢你了。总之一句话，所有的美元我全都要了。7点半之前让他们务必送到汇龙，阿全会统一跟他们结算。好，多谢。何老板，来，快，请进。何老板，放心，我一定准时送到。多谢。泰华银号1600。好的，谢谢。老板，恒丰玉的沉香里接到了。陈乡里，辛苦了。哪里啊，辛苦您了，何老板。这是我拿过来的港币，全在箱子里面。您这边的情况怎么样？金融街各家银号我全都联系过了，所有的美元都在这儿，这是总数。还差6000美元。对。整个香港的金融街没有更多的美元了，剩下的6000恐怕只能等到银行开业了。银行9点才开门，我拿了美元之后要马上赶回澳门，如果不在中午前赶回去的话，那批货就发不成了。哦，对，汇丰银行的首席会计师是个中国人，姓乔，听说平时他也挺愿意帮助中国人的。陈小李，您知道这位乔先生的住址吗？你是来找乔先生办业务的吧？啊，有业务去银行，哪有这大清早的跑到人家家里来打扰他？实在不好意思，我确实有紧急的业务，麻烦您通报一声吧。这也太早了，真不行了。走吧啊！这位老伯，通融一下吧。走吧。何先生，乔小姐，弟兄们追了一路，原本以为黄公杰会就近逃往澳门，没想到这狗东西知道我们会去堵他，直接过了伶仃洋，奔了香港。香港现在还在通缉他，这个破街啊，肯定待不久，会想办法往别的地方逃。马上派人到香港的哨站，发出江湖追杀令，对黄公杰杀无赦。何先生，什么客户啊这么重要，连银行开门都等不了？对不起啊，乔先生，我答应过客户要保密，我可以保证这笔外汇的用途合理合法，只是客户的情况特殊，要得急而已。是啊。哎呀，哥，你怎么这么啰嗦啊？你们汇丰的客户你不也得保密吗？而且昨天晚上我跟你说人家何先生，你还跟我说人家多么了不起，想要跟人家认识呢。现在人家都上门了，有事情请你帮忙，这点小忙你不肯帮啊？我没说不帮忙啊，只是6000美金，它也不是一笔小数目，要提前兑换，需要跟银行的司库提前打招呼，要临时到金库里借调出来，我总得给人家个理由吧？理由就是帮朋友啊。乔先生，如果是我自己的事情，我一定不会给您添这个麻烦。但真的是，客户的事情事关重大，所以，我只能来向您寻求帮助了。没关系的，哥，你别啰嗦了，这点小忙，帮吧。我没说不帮忙。哎，我帮，我这就打电话。那就太谢谢您了。你还是谢谢殷婉吧，她比较欣赏你。
多谢。号外！日军偷袭珍珠港，对美宣战！号外！日军偷袭珍珠港，对美宣战！吕老板，一会再吕老板好一遍。吕老板，李老板，不好了！什么事啊？这么着急？哎呀，不好了！刚刚电台报的新闻，日本偷袭了珍珠港，跟美国开战了。 What did you say? Is that true? 怎么了，哥？昨天晚上，日本偷袭了美国的珍珠港。完了，这下完了。英国跟美国是盟友，日本连美国都敢打，那香港也保不住啊！想说这个和谐怎么突然间换了这么多外汇？日本人要是打香港，这港币就完了，很快就会崩盘的。半夜开的战，他天不亮就换美元，这肯定是从哪提前得到的消息啊！这下完了，我们的外汇全被他换走了，我们亏大了。哎呀，是啊，这可怎么办？要不然，我一会问问阿贤。你别要不然了，现在就找他去，快走吧！去呀！包。你看看你交的什么朋友？嗯，什么？你还不明白？日美如果开战的话，香港会立刻陷入危机。这个和贤也真够神通广大的。汇丰才刚刚收到的消息，他反倒先知道。趁着港币暴跌之前，银行还没开门，他就跑来换汇，根本就是在利用你，想要空手套白狼。不可能！怎么不可能？事实就摆在眼前，不然不会有这么巧的事儿。我先去银行了，等我回来再说。和贤在这儿呢，何老板，和贤，何老板，我的钱呢？何老板，我的美元呢？赶紧把我的钱换回来！就是把我们的钱换回来，还给我们呢！还钱！发生什么事了？你还装什么糊涂？赶紧把我们的美元换回来！赶紧换回来呀！把我们的美元换回来！是啊，换回来啊！行。阿贤，你跟我说实话，你是不是提前知道消息了？提前知道什么消息啊？美日开战呢？要不然你那么着急把所有银行的美元都兑走，是为什么？美日开战了？你装什么糊涂啊？这时候有你这样磕同行的吗？就是啊，你这也太不仗义了，太不仗义了！不能这么做！好了，阿贤，我不管你是真的没有消息，还是假的没有消息，把大家给你的美元换回来，我们就当这个事情没有发生过，好不好？老吕，这恐怕不行。为什么？找你们换美元也是受人所托，现在钱已经换了，我也通知客户了，客户急需这笔美金来救急，我也不能耽误了人家的大事。好，那你告诉大家，这个客户他是谁？这笔美元的用途又是什么？对不起，我答应过客户要保密，不能说。你听听，还在这找借口呢！你倒是说啊！是啊，你别听我，你说话。行了，说啊！好了。和贤，我带同行再问你最后一次，这笔美元能退，还是不能退？老吕，如果给大家造成了任何的损失，我只能说声抱歉了。有这事吗？你走来了。怎么回事？小子被骗走了，骗走了！来干什么去？快躲好啊！那笔美元还在银行里，我必须要拿出来。阿贤，喂，你不要命了！阿钱，陈香林，贤哥，我在这儿呢。阿钱，用力。怎么样？我没事。
陈向礼呢？里面呢？陈向礼，陈向礼，阿全，把箱子拿走，我有东西要救。房子要塌了，快走！房子要塌了，你还救我！怎么就你一个人啊？阿贤呢？还在里面呢。贤哥让我把美元带出来，说他还有重要的东西要去抢救。都什么时候了，还想着进去救东西？这何仙真是要钱不要命。怎么样？受伤了吗？李元呢？在这，放心吧。召回了？有这么巧的事？今天最后一班回澳门的西安轮上，有位香港的同行，他亲眼看见汇龙银号在轰炸中被炸起火，炸成了废墟。那你们原来换的美元呢？只知道死人了，其他的都不清楚。罗德里先生，现在港澳之间已经彻底断航，就算那笔美元没有毁于战火之中，即使他在停战之前，我们也很难把它找回来。早知道这样，我当初就说港币好了。罗德里先生，如果我没猜错的话，根本不是美国供应商要求更换美元，而是您第一时间得到了开战的消息，这才要求改付美元，是这样的。现在说这些还有什么用啊？港币也好，美元也罢，我只关心怎么样才能收回我的货款。我更关心的是那几十箱精密仪器和那些药品。连前面的货款都还一分没有付呢，你还想要剩下的货？我知道，接下来的货您肯定不会再给我了。但是我有一个请求，保留那批货，绝不能卖给日本人。因为您临时变卦要求改付美元，才造成现在这个局面的。依据商法，战争是不可抗因素，即使我不再付款，也不能算我违约。而如果您想收回之前的货款的话，就必须答应我，不能把那批货留给日本人。哎，我不卖给日本人行了吧？你就一定能保证付款吗？不管那笔美元在不在，能否找得回，只要你不把那批货给日本人，我就一定想办法把钱给你。找得回我付，找不回，我倾家荡产，卖房子卖地，借高利贷，也不少你一分钱。但如果你把那批货给了日本人，那就别怪我不认账。阿贤，回来了，你先坐下，我看。有受伤吧？啊？我没事儿。真的没事吗？真的没事儿。阿全，他送美元回来的时候，
跟我说了汇龙被炸的事情，吓得我魂都快没了。都炸成这样了，你还往里冲？以后别这样了好吗？啊，有什么事情比命还重要啊？放心吧。那箱美元呢？在阿爸那儿呢。等一下，阿爸听到了一些你的闲话，你不太高兴。我知道了。20，6个。6颗，记一下。哥。哎，先生，今天怎么回来这么晚的？银行一整天都在挤兑，排队的人都排出1公里外了，人手又不够，一直加班到现在。汉伯，我这里没什么事儿了，您就去休息吧。好嘞。那我走了啊。这是在干什么？孤儿院来了好多难民的孩子，嬷嬷说粮食不够了，我打算把家里这些都拿过去。但是就这些也不够他们吃上几天。哥，你那儿还有钱吗？银行也限额了，每个人先取100港币。我的钱也一样取不出来，省着点用吧。好。阿爸，我回来了。阿爸，跪下。列祖列宗在上，如实回话。是。今日一日，生意可有不成？并无不成。承诺可有失信？未曾失信。习遗嘱是否事事对得起祖先教诲、天地良心？和贤诸事，无违本分，对得起良心。胡说八道！当着祖宗的面还敢撒谎！我打死你这不仁不义、丢人现眼的东西！阿爸，阿爸，放开！你给我跪下！跪下！说，你是怎么鬼迷心窍？坑害同行，发这些不义之财的。我没有。你还敢抵赖？你干的那些事儿，街坊邻居都已经传遍了。现在外面人人都在说我们何家的脊梁骨。难道这么多人，他们都是冤枉你吗？还有，这是什么？这是我为客户换的美元。客户？什么客户？我答应过客户要保密，不能说。连我都不能说？对。你接着说。阿爸，这一次我接单换汇，确实给同行造成了损失，但这完全都是巧合。我事先根本就不知道日本人会攻打香港。另外，我可以保证，客户是正经的商家，临时换汇
完全是事出有因，而客户的这笔生意更关系着国家大义，所以儿子必须全力以赴。你说的都是真的？我向您，向祖宗保证，儿子说的每一句话全都是真的。我先信你这一回。你起来吧。可我还是要问你，这项美元，你是为客户兑换的，事关重大，不容有失。当时你冒着生命危险从火里把它抢出来，那是应该。可你后来为什么还要再冲回火里呢？你就那么舍不得银行的那点财物？你是一家之主啊！你要是有个什么万一，你让齐文、仔仔、西妹，他们以后怎么办？阿爸，我知道我这样做非常冒险，可当时我不得不往火里去，因为无论烧了什么，都不能烧了这门账。汇龙的储户抵账。对，汇龙是家小银号，来汇龙存钱的大多都是家境一般、生活贫寒的人，他们把辛辛苦苦攒下来的血汗钱存到了汇龙，托我理财生妻，完全就是对我和对汇龙的信任。现在香港遭逢巨变，人人朝不保夕，这些存款很可能就是其中很多人的救命钱，我不能让他们血本无归。阿贤啊，这件事你做得对。那接下来你打算怎么办？当然是筹集资金，尽可能的为储户兑现存款。但现在汇龙的现金全都被烧了，无论是股市还是汇市，都因为战乱而停盘，带客户投的资也都提不了现。之前借给同行的那些钱，我跑了整整的1天，1分钱都没要回来。你告诉我，你还差多少？我大概算了算，把房子卖了，所有能凑的东西凑一凑，只能为储户兑现40%的存款。还差一大半啊！我不想让储户受到损失，所以能凑多少，我就按照比例为储户兑现多少，只求问心无愧了。我知道了，你先回去吧。启文，我有话跟你说。不用，刚才我都听见了。你呀，决定的事情就尽管去做，不用问我。对不起啊，今后恐怕你要跟着我过苦日子了。说什么呢？我们是夫妻，当然可以有苦一起吃啊。你放心，这家里有我啊，都会撑过去的。阿爸，阿爸，这些啊，是我全部的家当了。你看看够不够？
这是您一辈子的心血，是您的养老钱，我不能要。何家的名声比我这把老骨头要紧。阿贤啊，你坐下。阿爸，我来吧。生意可以垮，银号可以关，可是做人的良心不能丢。我已经是黄土埋了半截的人了，留着这些干什么呢？将来还不是留给儿孙的。可要是儿孙能够知道诚意二字，有钱没钱又有什么关系呢？把这花在做人的良心上，比花在哪儿都值。阿爸，老板，这个广义凭什么只能取2成？你为什么才让取1成5啊？对了，李老板，过日子呀，过不下去了。李老板，存进去的钱什么时候能给我？还钱！还钱！把钱还给我们！他是还有人呢，他能取钱？这谁呀？哎，何老板，汇龙真能取款吗？真的可以。那能取几成啊？凭存单足额兑现。您带存单了吗？哎，带了。哎，你慢点。阿全，567块5毛4。好。阿伯，您数数，没错吧？没错，没错。那我就给您销户了。哎，真没想到这钱啊还能取得到，还是足额的。谢谢啊，谢谢。您慢点，慢点。哎，真能取款，还是足额呢？就是，我当初怎么不把钱存在汇龙啊？哎，老板，贵号营业到什么时候啊？我家邻居也是这里的储户，我得高审下去啊！从今天开始，15天内每天正常营业到下午6点，请大家互相通知，及时取款销户。哎，老板，我也有，大家别急，我也有，大家不要急，一个一个来，保证足额兑现。别急，排下队啊！我看一下，我也是，你先帮我看一下。李老板，你看人家汇龙都被烧光了，还能足额取款？哎，你们广义啊，凭什么只能取2成？这不合理呀！没办法啊，谁让人家何贤何老板本领大，接着打仗坑害同行，这种昧良心的钱，我要是能挣，我也能干这种往自己脸上贴金的事。你放心，到时候我广义1分钱不少你。是啊，往后的金融界也就只剩下汇龙这一家金字招牌了。有完没完啊？你们知不知道，为了给储户们兑现，我们贤哥连房子都……做事。都对呀，这还能取钱？没错吧？就他这里能没错，那我就给您销户了。好，当初也把钱存在这里了。对呀，没想到早知道我也存这里了。下一位。所有储户都兑完了，
这就好。我们何家的信用总算保住了。仔仔、细妹来吃饭了。小心烫。又是白粥，我不喝。细妹，现在外面打着仗呢，很多人现在连米汤都喝不上了。师妹啊，跟阿公说你想吃什么？今天是平安夜嘛，每年都吃苹果的。阿妹，你听我说。真的？真的。哥哥什么时候骗过你？来，先吃饭。哎，先生回来了。啊，尹婉呢？在孤儿院忙了一整天，这会儿啊，靠在沙发上睡着了。家里还有面粉吗？面粉应该还剩最后一点。行，够我做一个派就行。那够，那够。这慧龙的事算是了了，咱们得赶紧走啊！去哪儿？还能去哪儿？你听听，港岛那边炮声不断，我看这英国人啊，撑不了这一两天了。你不是已经申请了澳门的这个金融许可证了吗？等战事一停，港澳通航了以后啊，我们赶紧去澳门吧。这个，再说吧。行，你再考虑考虑啊。哎呦，一、二、三、四，五个大苹果。为什么是5个？因为阿公、阿爸、妈妈、谢妹和哥哥一人1个。对喽。可是哥哥画出来的苹果又不能吃。那我问你，平安夜为什么要吃苹果？平安夜吃苹果才保我们平平安安呀。那我告诉你，只要是苹果，不管是画下来的，还是用来吃的，都可以保我们平平安安。真的吗，哥哥？甜不甜？甜。怎么了？有心事啊？是还有主户没来取款？前面的储户都兑换完了，但还有一个最大的客户，不但存款的金额大，而且还要求匿名。因为情况特殊，我把它特意记在最后一页，以便和其他的储户分开。虽然这最后一页烧了，但他的样子和他存款的金额，我记得很清楚。是多少？刚好3万多。也就是说，如果这个人来取钱了，家里就空了。都过去10几天了，我不知道他为什么直到现在都还没出现，更不知道他到底会不会来取这笔钱。但明天才是汇龙公告取款期限的最后一天。
平安夜快乐！平安夜快乐，哥哥！蒸好好的苹果派，快吃吧。这个给你。又用手啊？我就是想起了当年啊，你那个时候才7岁，那么大一张苹果派，一口气就全吃掉了，把神父和嬷嬷都吓坏了。我那不是饿坏了吗？一整天没吃东西。自那天以后，嬷嬷只要是平安夜，都会给你单独做一张苹果派，不管院里吃什么。等长大以后离开了孤儿院，就是你每年给我做了。以后不管是哪个平安夜，我都会给你按时按点做上这碗苹果派。你点亮寒夜里的那一盏灯，照着孤舟你心中的那些人，我回望烟尘弥漫的那一座城，也许能依然听闻风起潮声。你是远方未熄灭的梦，是心中未尽的回声，是此刻穿越人间后夙愿的相逢。你是岁月未忘记的人，是眼中未冷却的永恒，是我会以余生去追寻的路程。你留下黎明前的那一扇门，像这洪流前行中的那些人，我走在万家灯火的那一座城，也许能悄然留存风中雨。